台南一名学生因为和确诊人数破3000，居隔人数也越来越多。台南一名学生因为和确诊者同校车遭居隔，妈妈抱怨申请居隔单居然被刁难。 妈妈在脸书po文收到细胞简讯，急急忙忙冲到卫生所要申请居隔单，卫生所人员口气有够差，问他有这么急吗？谁叫你来的？没资料，没办法办理。妈妈又冲回学校辖区的卫生所，顺利拿到居隔单，但还是得跑回户籍地卫生所盖章。这回卫生所人员一脸不情愿盖章，还大喊我不收，只用拍照存档，遭轰态度有够差。在我的系统里面，这些资料 完全没有，他是很急的，马上就要拿资料，所以他才会跟他说有那么急吗？网友也 keep 说自己遇到类似情况，卫生所根本失去功能，态度真的不用这样好好说话很难吗？遭遇态度差的人员解释，因为资料还没进到系统才会办不了，因为电子发送系统会塞车，所以我们其实也很心力交瘁啦。 妈妈东奔西跑，两边卫生所都得跑一趟，真的很麻烦。但其实网络上可以申请电子居格单，或是多等2-3天等资料入系统，就不用两边跑。只不过民众收到居格简讯已经很紧张，再被态度差对待，恐怕心里很受伤。就来关张，台南报道。 过往水神微酸性电解次氯酸水，它能够真的帮助你做好环境跟物品的清消。那像我们中天呢，全天摄影棚呢，都是不停的以水神雾化器来喷这个水神，保持整个空气的安全。那随时喷的话呢，水神随手喷这个部分也非常适合。去哪里买呢？都可以到快点购。